欢迎来到全景点评，我是陈姿丽。马上来关心的就是印度首都的德里，这是一个热门观光景点，但没想到红堡附近竟然惊传了汽车爆炸，造成了至少10人死亡，超过30人受伤。而且整个爆炸发生之后，德里首都圈，包括孟买、加尔各答，现在呢都会区都进入高度戒备状态。马路中央烈焰猛烧，浓烟窜天。印度首都德里知名地标红堡附近惊传汽车爆炸案。एकदम ही इतना ब्लास्ट हुआ कि मेरा आगे फ्रंट शीशा निकल के सामने की गाड़ियों में गया और मैं उड़ गया एकदम मेरा सीट बेल्ट भी हो गया。惊悚一幕发生在当地时间10号晚间6点52分，红堡周边的地铁站1号出口附近，一辆载着3个人的轿车在红灯前慢慢停下后，突然发生爆炸。附近的6辆轿车、3辆嘟嘟车瞬间被火焰吞噬，造成数十人伤亡。इतना तेज जोर धमाका यहाँ पर आया, हम एकदम से भागते हुए हमने देखा इधर उधर, हम आगे बढ़ नहीं पाए क्योंकि आगे जाते तो इतना कभी कुछ होने की हम इसलिए वहाँ जा नहीं पाए। लेकिन हम देखा एक इंसान का हाथ पूरा फड़ा हुआ, ये आप देख सकते हैं, पूरी उंगलियां पूरे आदमी के छींचड़ उड़ चुके थे। 爆炸后的街道地面四处是玻璃与铁片，路边多辆轿车扭曲变形，被烧得焦黑，还有嘟嘟车车顶被掀开，只剩骨架裸露在外。Really raising concern as to what may have led to this, whether this was a premeditated and planned attack or potentially some sort of accident. At this stage, it is unclear. 印度内政部长第一时间赶到现场视察，总理莫迪则发文向罹难者家属表示哀悼。爆炸发生后，包括整个德里首都圈、金融中心孟买以及加尔各答等都会区都进入高度戒备状态。北方邦哈雅那邦也正由相关单位密切观察。大量伤患陆续被送进医院。印度媒体报道，目前警方已经拘留1名嫌犯，但详细事发过程仍有待调查厘清。三立新闻刘觉瑜报道。好，镜头转到美国，我们来关心的是美股终于看到红彤彤的数字了，因为美国参议院已经结束了史上最长的政府停摆，为了这个事情呢，跨出了重要一步，等于是为经济前景带来曙光。因此来看看科技股在10号领涨，4大指数通通收红，主要是因为乐观氛围带动，所以道琼收红了将近400点。可以看到标普500指数也上涨了1.54%，还有纳斯达克也强升了2.27%。标普跟纳指都创下了5月以来最佳的单日表现，相当强劲。而事实上，费半也是上涨的，上涨209点。所以来看看个股部分，科技巨头全都上扬 ，Meta 上涨了1.62%，苹果涨了0.45%，还有辉达是狂升了5.79%，非常强劲。至于台股的 ADR， 当然也齐扬向上，台积电 ADR 是上涨了3.06%。好，看到美股呢报喜。当然呢，就是因为美国参议院终于进行表决了，以60对40票勉强通过门槛，渴望呢为40天的僵局结束史上最长的美国政府关门。而修订之后的法案要等到参议院正式通过，还要众院批准，然后总统川普要签署，所以这过程大概得要几天时间。不过可以看得出来，美国政府呢因为空转关系严重冲击到经济跟航空业等各层面。好，可以看到美国政府关门影响最深的，跟大家最有感觉的，可能就是空中的交通管制了。因为人力严重短缺，所以几经崩溃，全国各地机场班机不是延误就取消，好多美国乘客都被迫在现场干等，航空公司也无能为力。而川普呢，终于下通牒了，他说，如果不想要回到工作岗位上的航管人员，都会被扣钱。So this is the line right now of all the people waiting in Chicago to rebook their flights because their flights have been canceled. 在芝加哥欧海尔机场，旅客大排长龙准备改机票，队伍一路延伸，几乎看不到尽头。随着政府关门超过40天，全国航班延误、取消状况更形恶化。Right, more controllers aren't coming to work day by day. The further they go without a paycheck because Democrats refuse to pay them. 美国空管人员拒绝无偿上班，各地机场人力短缺情形逼近临界值，调度濒临崩溃。对此，达美与联合航空紧急寄出额外加班津贴，鼓励员工轮班，试图维持航班运作。I know we probably have quite a few nervous flyers today. It is perfectly understandable.
I want to emphasize this aircraft does not move a single inch unless both my co-captain Michael and myself are absolutely certain it's safe to do so. 连机长都出面亲自安抚乘客不安情绪。其实这两间航空公司通常只有在暴风雪或大罢工时才会加码提供奖金，如今却成了政府停摆下的非常措施。同时，总统川普也喊话，要求所有航管人员立刻回到岗位，否则将被扣留薪资。同时承诺为持续执勤的航管员每人发放1万美元奖金。 I'll take anything that recognizes these hardworking men and women, but we'll work with the administration on any issues that are out there. 不过，川普政府想要发钱，还得经过国会批准。如今政府持续停摆，两党在众议院吵得不可开交。感恩节假期即将到来，只怕美国航空运输正面临全面瘫痪。三立新闻社报道。 好，铁腕寇星也说要讨好民众，来看看川普要怎么讨好民众，因为他对全球来发动关税战。美国的国库的确进账了数千亿美元，所以他现在说这关税的收入要变成一个大红包，除了高收入者以外，全美每个人都可以拿到台币6.2万元，让您贴补健保。但是来看看美国财长说，这只是总统的个人想法，而且现在看起来美国民众也不买单，因为川普出席活动致辞竟遭到嘘声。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welcome the 45th and 47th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Donald J. Trump. 带着国防部长赫格塞斯出席 NFL 例行赛，美国总统川普在比赛中场休息时向美国军人致敬。 只不过，身为继1978年之后再次现身 NFL 比赛现场的美国总统，川普却是遭到嘘声不断，更传出他有意冠名华盛顿指挥官队新场馆，但发言人拒绝评论。U.S. President Donald Trump has vowed to give most Americans a $2,000 payment as a tariff dividend. 川普日前更打包票承诺将以关税收入的红利和全美国人分享，大家都会收到将近6万2的大红包。 甚至在社群媒体上自夸，不认同他关税的人都是傻瓜。现在美国股市创新高，通膨也平稳。不过这笔分红有排付条款，像首富马斯克就会被排除在外。And it looks like we're getting close to the shutdown ending. You'll know very soon. Thank you very much. 不止发钱，目前美国政府关门已迈入第40天，是史上最久，每周经济损失达150亿美元，相当于台币4600亿。不过两党已传出达成跨党派协议，民主党愿意延长预算，让美国政府重新开门，空转危机终于出现曙光。在新闻黄晨报道。 好，其实川普讨好民众的手法真的相当多，包括美国政府最近有2项重大的住房金融政策，让外界非常关注。一个是要研究推出50年期房贷，说这样子可以帮助年轻人买房；第二个就是估计在2025年底之前，让2大的住房金融巨头回归。 美国总统川普一举一动备受关注。最近，他就在社群平台上发文，对比50年房贷与30年房贷。左边是罗斯福前总统头像，下面标志30年期抵押贷款；另一张是川普自己的头像，文字为50年期抵押贷款，象征自己将开创新房贷时代，希望新政策为年轻人解决居住负担。President Trump posting an image suggesting he will be proposing 50-year mortgages, a move his federal housing director confirms they are indeed working on, promising to be a, quote, game changer. 路透社报道，美国联邦住房金融局局长最近透露，川普政府正机会性的评估让房利美与房地美重新公开上市的可能性。而川普在去年11月当选总统以来，2家公司场外交易股价就暴涨超过700%，合计市值达约200亿美元。We've seen an impact on the economy from day one, but it's getting worse and worse. We had a fantastic economy under President Trump the past 2 quarters. 川普领导下，自认表现出色位。如今希望趁市场契机，让房利美与房地美2大住房金融巨头回归市场运作。三立新闻林志奇报道。好，另外来看看是相当熟悉的，还有中国的战狼外交。这是中国驻大阪的总领事叫薛健，最近竟然贴文引发日本朝野强烈反弹，因为他居然用斩首这样的言论回呛日本首相高市早苗的台湾有事论，被批评根本是赤裸裸的死亡威胁，外交失礼，引发公愤。中国の在外公館の長の言論として
極めて不適切と言わざるを得ません。一篇中国驻日代表的贴文引爆日本全国愤怒声浪，因为这篇文章的口吻具高度争议性。中国驻大阪总领事薛健11月8号深夜发布一则贴文，表示这种肮脏的头就应该毫不犹豫斩掉。大胆发言点燃舆论怒火，而他批评的对象就是刚上任不久的首相高市早苗。政府が全ての情報を総合して判断するということでございます。もう実に武力攻撃が発生したら、これは存立危機事態に当たる可能性が高いと。日本首相高市早苗11月7号在国会上被问到，如果台湾有事，日本自卫队是否会介入？他强硬表示，若对方出动战舰，就可能构成日本存亡危机事态，届时就会实行集体自卫权。随后，日本防卫大臣小泉进次郎也和高市早苗统一口径，确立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的方针。いずれにせよ、台湾海峡の平和と安定は我が国の安全保障はもとより。国際社会全体の安定にとっても重要であり。不过，这样的主张显然不符合中国驻大阪总理事薛健的想法。他在 X 平台上的斩首言论遭到日本网民围攻后，悄悄删除贴文，但随后又补充了新的说法。两张大图明确列出中国航母战力配置，内文大大写着会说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的人已经陷入一种荒唐的错觉，痛批民众对中国的现状认知已经发生严重偏差了，应该要被当头棒喝。对日恫吓意味浓厚，让民众气得牙痒痒，直呼这根本就是一种死亡威胁。更有不少政治人物站出来要求应该将薛健驱离日本。これもね、ペルソナノングラータ発出。これ躊躇なくそれこそやっていただきたいなと思いますね。不受欢迎人物是一个国家可以对外国外交官施加的一种身份，能够遣送对方回国并解除外交豁免权。除此之外，面对反击声浪，高市早苗也2次回击不会撤回台湾有事的发言。撤回や取り消しはされないということで、総理よろしいですか？今一度確認させてください。非常に大きなことです。政府の従来の見解に沿ったものでございますので、特に撤回取り消しをするつもりはございません。不过，其实这位中国驻大阪总理事薛健过去就已经频频发出类似的争议性发言，引发各国外交不小的抗议声浪。6月13号，以色列对伊朗发动攻击，隔日薛健就在 X 平台贴出了这张比对以色列和纳粹的贴文，形容以色列的行为堪称现代纳粹，大胆作风引爆争议。以色列驻日大使也特别发文回应，抗议薛健这样的行为是侮辱以色列的集体历史记忆。但薛健这样频频在网络上挑起战火，也已经不是第一次。薛健多次发文抨击美国是美帝，更配图表示美国大人一直都是亲纳粹的国家。看到日本网友对台湾问题发表意见，也会直接回复痛批对方歪曲事实。不过，薛健的外交手段其实就是中国一直以来奉行的战狼外交。中原是吧？这是痴心妄想。我们要在这里大喝一声，请你们收回你们伸出来的黑手。既然有骂人的嚣张，为什么没有道歉的勇气？人不犯我，我不犯人；人若犯我，我必犯人。那么，为了维护中国自身的正当合法，就做战狼又何妨呢？回顾过去中国外交官的发言，每个都战力满满、杀气腾腾，尤其是在台湾议题上，更是只要碰触到就立刻翻脸。中方是不是会夺取台湾的邦交国？坦率地讲，需要我们去夺取吗？ C'est le peuple chinois qui décide du destin de Taïwan. 而这样的战狼外交手段，其实早在中国第一任外交部长周恩来时期就有迹可循。The approach of China's first foreign minister Zhou Enlai was to model China's diplomatic corps on the People's Liberation Army. 当时周恩来提出的理念是，中国外交官应该像穿着便服的解放军一样思考与行动，意思是就像中国军队一样，外交官也必须对中国共产党保持绝对的忠诚。这也侧面显示，中国外交官的首要任务并不是要理解其他国家，而是要服从党中央，才会导致战狼外交式的内政外溢现象。Chinese envoys storming out of international meetings, telling foreign counterparts to shut up.
不过，这样的外交方式或许已经不再是中共内部的主流选择。从前中国外交部长秦刚离奇消失，到前中国驻法国大使卢沙野惨淡回国，乃至昔日威风满满的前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惨遭流放边疆的场面，一系列战狼外交官面临流放或是被消失的命运，不仅显示战狼外交手段无法长久持续的困境，或许也成为中国驻大阪总领事薛介未来的借鉴。三立新闻李静报道。